美国总统拜登出访波兰，发表重大演说，直接向俄罗斯人喊话：普丁不能再继续掌权。We'll have a different future, a brighter future, rooted in democracy and principle, hope and light. For God's sake, this man cannot remain.此话一出，立刻引起哗然。美国 CNN 指出，这是拜登对于俄罗斯政权表态最明显的一次。尽管事后白宫官员澄清，拜登意思是普丁不可在邻国区域行使权力，但拜登甚至重炮批评普丁对待难民有如杀人犯。He's a butcher. 而就在拜登演讲之际，距离波兰仅60公里的乌克兰西部大城利维夫遭遇多次火箭弹轰炸，冒出熊熊大火，浓密黑烟，消防队赶赴现场扑灭火势，造成至少5人受伤。此外，俄军又炮击哈尔科夫核设施，再度引发担忧辐射外泄或污染。还有乌克兰北部城市斯拉夫蒂奇，26号也经传遭俄军攻陷，市长更被掳走，当地数百名民众上街示威抗议，无惧俄军开火驱离，最后市长获得释放。至于神隐2周的俄罗斯国防部长肖伊古，先前传出在医院休养，终于在26号现身开会发言，辟谣意味浓厚。俄乌开战32天，至今看不到停战终点。